日光浴它是在讲一个回收的灯具，我们其实就收集了台湾路灯，回头再集合成一颗可以电子控制的太阳，那也是我们这个团队做了蛮长一段时间的不同类型的这颗电控太阳，那终于它就可以变成一个公共艺术，再回到台北这样。这一次其实在台电，我们希望它扮演比较不一样的角色，是我们觉得台电其实它是提供台湾能源的一个最主要单位，对于台湾其实就像是一个太阳的角色，所以我们希望说它在这一次呈现上比较有一种能源在一直不断运行的一个状态，收集了蛮多从台湾不同地方回收回来的灯具，对民众来讲它的观看是有一些共感的。我们也把每一个灯具做了 3D 模型，所以我们透过这么精准的规划，我们才可以把它安排在我们可以设定的那个大小里面，然后装设在台电大楼上面。其实这些灯虽然回收回来，但是它其实已经有点残破，那我们也是花了一些力气去重新做整修，然后做防锈的处理，然后我们重新把它原有新的那个色彩上去。日光浴我们之前在做都是大概3个月然后就可以撤掉的一个版本，可是在这边其实我们要去考虑到有可能是好像地震的问题、台风的问题，然后我要怎么跟建筑本体结合的问题。我们在大楼上面打了很多的洞，可是一个洞大概只有7到8公分大，我们设计一个物件，就是它可以扣住大楼的预柱模板，然后再让一根4公分的支撑柱，然后跟那个大楼焊接在一起，之后再加加筋板，42跟40mm的不锈钢螺杆跟这栋大楼结合在一起，然后再加上加筋板去做一些侧向跟垂直力的力量摊体。对我们这样子的艺术团队来说，我觉得比较可以透过一个这样大型的案子，然后过程里面我们就可以去挑战一个新的，整个团队里面它会一直不断的进步，然后去因为有这样子的机会，然后去碰到不同的界面的整合，我们会更理解更多的事情。在白天日光浴这件作品，它可能外形只是一个像是灯的雕塑体，可是其实它透过白天这栋大楼它顶楼的日光太阳能板，它其实透过太阳能板吸收能量的状态下，其实是在储存它晚上所要呈现光的这个姿态作为一个准备。对我们来讲，它白天其实是一个它在蓄势待发的一个姿态。灯的呈现上是呈现一个很像能量在运转的一个姿态，源源不绝从内到外散发出来的一种意象。我觉得在这次我看到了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它是新旧并存。那我们透过这样子的一个手法，把很多的不同时代的路灯然后把它聚集在一起，然后再透过一个新的 LED 在里面点亮这颗灯，然后在后面又是一个我们说那个数位艺术这样子的一个控制的界面，去控制一个好像在外观看起来是一个老的外观，可是它是一个新的心脏。